还是要先开饵，最近还是新香一样一半，少半点，人不得个有口没得口。能少熏少多了，秘密武器，一半的水，可以了，醒5、6分钟。那在这些草壳头钓，要用还是这个子线，用大一小点，用04的。骑柄钩，川浙的骑柄还是好用，容易刺鱼。今天用3.9米的竿，还是找个小点的漂，池钳在1.0左右，1.2、1.0都要的。他们是讲了沾点灵魂的口水，是不得会空军。鱼泡倒是来了，这是小鲤鱼泡。鲫鱼泡的嘛是一细串的走。只是个子拉大坨点，有可拉小点。咦，估计是。哦，鲫鱼可以会这种吃。滑口鱼。以前这都钓过了。上个钓点没有鱼，换个地方。最近没得人钓，那我来瞧啥子原因？等我还得带换的。哦，就是风大了还，你人不得还钓都钓不到，等我来试试。哪儿钓臭哈？自己制的9米小药的泡呢，要想办法养不吃哦，那还养得赢，嘿嘿嘿。上钩了。还打了大板鲫。你们家在人工湖钓不到这个是啥子啊？看一下，再来一个巴掌大。最后一杆来个手竿鱼，要给个面子哈。硬是不给面子。还是不给面子。走了，还是勉强点，只是太小了，大的大，小的小。你看这个半斤来了，拍头放的算了，没得多少。哎呀，回去。点赞加关注，钓鱼不迷路。